全民的观众朋友，还有现场的朋友，大家晚安。哇哦，这个是我们这个星光传奇赛的总冠军。那么同时呢，今天也是第一次在星期天的晚上为大家服务。通常这个时段，大家应该小朋友也要准备啦，对不对？上床啦，爸爸妈妈呢也差不多呢，饭吃完啦，好好看一个电视。今天的星光传奇总决赛相当好看，当然所有的选手都全力以赴之外，我们还请到可以说是亚洲啊、应该说全世界，不好意思，重量级的天后，包括莫文蔚、黄小琥都来到现场表演啦。是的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星光传奇总冠军现在开始。Let your body move to the middle.
绝句影色的伴舞，同时呢还有我们的学长姐，哎，另外一位还在这边，哎，你真的是哇，最近练了很多功夫啦。我们看到其实这个在星光的舞台是一个充满爱心的舞台啦，啊，也让你在这边大跳特跳，舞技还是没有什么进步啊？啊，真的吗？啊，自己觉得，我有觉得比以前学的快了一点。好，我们请舞王来奖评一下，是刚刚静伦的表现。有啦，有进步。哪一部分？表情。表情，表情，对对，不过你的热情还是值得鼓励的。那当然，这三位的表演非常的精彩，我们主要是向这个很多的巨星来致敬哦。那么同时，其实也说说今天的心情又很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今天的心情完全是轻松的吗？耶，对，就是很荣幸可以就是来到这个舞台，又回到这个舞台，然后跳。这个开场我觉得非常非常荣幸，很开心。谢谢谢谢，这个除了荣幸之外，我想三位今天都有一点幸灾乐祸的心情吧？有没有？没有没有。比赛嘿嘿，很开心。还是压力很大，因为现场直播。哦，对，自己的表演压力会很大。但是我知道圣恩今天非常感人，你要坐在那个家人亲友团的那席位。对，我代表那个小叶的家人。那你今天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话在赛前要给他一些鼓励的？我觉得好好的表演，好好的享受这个舞台。对啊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哇，这个奖评跟小胖老师越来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好，那心仪今天有没有替哪一位选手加油？这样很恐怖耶。我觉得每一位都很棒。 OK， 然后就是希望大家今天就是豁出去了，全力以赴，全力以赴。好，你当初这个总冠军的时候心情也告诉大家一下。当初总冠军好像也是来表演，那心情也差不多，就是感觉很也没有啦，所以感觉又兴奋又带点害怕又带点紧张。对，我是希望就是剩下的参赛者们就是把这舞台当着自己家的浴室好了。对，那你现在就来，你现在就来，好不好？在浴室不应该穿那么多啊？也对哦，冲凉不穿那么多啊。1, 2, 3, 4，幸福就跳，冲跳，狂跳，狂跳，冲跳，冲跳，耶！啊，没有眼镜。马赛克，准备一下，导播马赛克。啊，不好意思，这段是真的有，但是要11点以后才会播，好不好？现在有很多小朋友在看啦，不好意思啦。好，再一次掌声，谢谢三位。谢谢。